小儿流鼻涕、鼻塞、打呼噜、流鼻血案例。妈妈，鼻子不舒服啊。你看这边，你看皮一样，你看皮不出来，一直那个，你看就很用力，然后这边好像好一点，你看这边好多了，就这边一直堵着，一直堵得可厉害了，然后就一直流鼻涕、流鼻血、流鼻涕、流鼻血，特别严重。有的时候嘴巴闭不上，晚上都张着嘴睡，然后还会这样，今天好像好多了，平时抽的可厉害了，这里一根筋一直抽，这边一直抽动。现在开始好像有1个月了，然后以前是1年放1次，然后来你们这一次就好一点，没来又严重了。前几天还流鼻血，然后人也很急躁啊，人变得很急躁。以前那个舌头白白的，然后厚厚的一层。你看现在按腿后，你看鼻子闭上，来鼻涕上，你看不会一直流鼻涕，嘴巴闭上，鼻子通了，你看舌头看这样。以前舌头厚厚的，现在好多了，你看现在通了好多哈。他来的时候一直鼻子不舒服。没有玩具，因为妈妈回家跟你。回家有妈妈的关怀，细节不断，温馨持续，陪伴运动，身心健康，爱和温柔如春日暖阳般温暖，岁月静好，感恩有你，亲爱的妈妈，你是我人生中最重要的守护者。妈妈总是用她的行动来表达对我的爱，细节处也能看得出她的关怀。我很庆幸有妈妈这个亲人，因为她的爱是那样的真挚和无私，让我感受到了世界上最美好的东西。刚才这个视频中的这个小朋友叫刘书华，他呢今年5岁，刚才主持人也说过了，他在2020年就是2岁的时候，他就有那个鼻塞，还有整天的流鼻涕，然后呢鼻塞到就是老是要用那个嘴巴去呼吸，然后到晚上睡觉的时候呢，就是有时候就会呼吸不了，然后呢就会憋醒。这样的一个状态，然后呢，还有那个他晚上还会打呼噜，那么就是去医院检查呢，就查出是腺样体肥大，当时呢就是那个医生建议做手术，那么他的妈妈非常的有智慧，没有选择做手术，而是去选择那个有一个朋友把盐石点介绍给他，然后呢他就简单的温敷和喝淡姜汤。那小孩的身上的就是头部的症状都得到了改善。那么在今年2023年2月份的时候，这些症状又复发了，而且呢，又开始流鼻血。那么他又简单的就是要用温敷和喝淡姜汤去处理这个问题，但是处理了1个月都没有得到改善。于是就在3月2号的时候，来到我们佛山愿天下无痛来寻求帮助。当时这个小朋友来的时候呢，就是一直在流鼻涕，然后鼻塞，然后在来的路上呢，他流了一次鼻血，然后呢，还有平常还有那个抽动的现象，就是刚才我们在视频中看到的，还有晚上也会打呼噜。观察他这些症状，那么这些症状都是在头部，那我们就要用按推头部延时点，就是耳后延时点和枕骨延时点。因为有一些大部分就是刚学的或者刚了解延时点的，可能我这样说也不知道按哪里。下面我请一位小朋友上来做一下，来，小朋友来，好。你站这，小朋友小朋友呢，就是我们就是因为小朋友比较小，所以呢，我们是用指腹去按推就好了。指腹呢，就是小朋友的点位在哪里呢？也是一样的。来，小朋友把头低一下像这个耳后延时点，这个耳后延时点呢，我们把这个耳垂拨开，然后呢就露出了这个耳背。耳背在这里耳背在这里，然后耳背下来，下面这里这一点，然后我们这边
就是往头部这边拨动一下，这里是乳突骨，往这边呢，脸部这边呢是下颚骨。好，这3个地方固定，就是这3个地方在这里呢，就是这个耳后延时点。我们这样去找小朋友，刚开始就是有一些宝妈可能不知道怎么按，所以我们就这样去找点哦。耳背下面滑下来，不要再带压的耳背了。时候呢，我们就用指腹，大拇指的主腹肌，好，那个乳突骨和那个下颚骨，这样我们就轻轻的推一下，中间这一点就是耳后延时点。然后呢，按推的时候，我们要轻轻的压一下。小朋友，这个疼吗？疼啊！我们要跟小朋友来一下沟通问他疼不疼。他说疼，那这个疼呢，可能就是他能接受的。那在这个按的时候，我们就在这个点上面轻轻的拨动3秒来回3秒。这样的话，我们就再舒缓一下。舒缓完以后，我们再按一次，来回这样按3次。这个耳后延时点就是这样按了。然后呢，按完耳后延时点了以后，我们再来按枕骨延时点。来，头低一下哦。枕骨延时点在哪里呢？就是我们跨过这个乳突骨，这里是有个骨头跨过乳突骨的后面，然后枕骨下来的交界处，这里是第一点。那我们再找最后一点，每个人这里都有一个哑穴上来颈椎这里上来都有一个哑穴，哑穴旁边的大脖筋上面就是一个点，所以这2点之间连线就是枕骨延时点。那么连线的话，我们用那个指腹去摸一下，这样这是骨头，很容易摸得出来这2点之间的枕骨的下面，不要按在骨头上面，就是在枕骨的下面这条筋就让这样指腹，大拇指的指腹肌给小朋友这样揉也按推的时候也是轻轻的按，我们按推是先按后推嘛，然后我们先按，好，这个力疼不疼啊？不疼是吧？这里呢有点疼是吧？好，他说有点疼的时候，我们就用这个力来回的这样摆动，去拨动这个筋就一直这样，不管它多少个点，我们就把这2点之间的那条线按一点挨着一点，把它按完就好了。也是这样的来回的按2到3遍。按完2到3遍以后呢，我们再用指腹也去轻轻的舒缓一下这些力都是小朋友能接受的然后按完这边这边也是一样的按法。那么按完了以后呢，当时那个小朋友按完了以后就温敷半个小时，那个鼻子那个皮蒂就不流了，然后鼻子也通了。那么我建议他的妈妈就是给他进行持续的去温敷，持续的温敷就是说时间要长一点，比如晚上睡觉的时候也最好是去温敷。那要怎么样去温敷呢？我们可以采取这样的温敷方式，就是拿一个围脖拿一个围脖，我们把围脖翻过来然后站下小朋友再放上2张暖贴把暖贴贴在这里，这是一个，然后这是2个，这样贴，然后把它翻过来，好，再翻过来，翻到这个程度的时候，就可以给小朋友戴上温敷这个耳后跟枕骨延时点。好，就这样。所以就把这个头部的延时点的部位都敷到了。如果小孩子比较热的话，你可以在里面
垫上一张毛巾就可以了啊。所以他这样去持续的温敷以后，谢谢小朋友，好，你先下去啊。持续的温敷以后，当天晚上他的那个打呼噜还有抽动的现象就没有了。当时在按推的时候，也给他妈妈教了一些这样的方法，然后建议他再喝一点淡江水，这样，因为呢他是工作比较忙，而且那个家离中心也比较远，所以他只来按了2天。在第3天3月4号早上的时候，我微信回访，问孩子情况怎么样，他妈妈回复说，今天好多了，没有什么症状。所以就是头部的这些症状经过1个月的他只是简单的温敷和喝淡姜汤的调理没有得到改善，就按推了2天然后持续温敷就完全改善了。但是孩子回去又上学了以后呢，就是温敷方面肯定是不能持续，所以有时候也会反复。那他妈妈学会了这道方法，就会给他去处理。有时候就是处理以后症状得到改善，他每天都会在微信上跟我去交流这些方面的东西。然后在3月18号的时候，苏杭的妹妹得了那个甲流，当时是发高烧39.5度，那他妈妈也是用这种按推温敷的方法去处理。那么到第3天的时候，那个烧就全部退了，没有吃1颗药。所以呢，学会原始点呢，就是为我们的家人的健康保驾护航。那么就是线上的就是刚初学的或者就是刚了解原始点的师兄们，希望你们就是尽快的掌握这道方法。那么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好，非常感恩黄师兄给我们带来的分享。黄师兄刚刚分享到，他一开始是通过观察苏杭小朋友的一些症状来判断他的体伤位置。那一些症状他发现是出现在头部的位置，随之按推头部刚刚所示意的一些开关处。黄师兄他还强调了，在按推之后一定要注意热源的处理，热源做到位，症状很快就会得到改善。后来回家之后，苏杭小朋友的妹妹她是阳之后，她的母亲也是一直坚持用黄师兄所教的原始点外治法这一套方法去处理她妹妹甲流之后的一些问题，然后把这些发烧咳嗽这些甲流所引起来的症状得到了很快的解决。所以说，当我们学好了这套原始点的外治法这套方法，也可以像这一位非常有智慧的母亲一样，为自己的家人保驾护航。再次感恩黄师兄给我们带来的分享。需要调理身体的家人可以去佛山院天下无痛和湖南长沙的元亨九生堂。同时，佛山院天下无痛和长沙元亨九生堂也在招收学员。想要学习原始点外治法的师兄，可以去佛山院天下无痛和长沙元亨九生堂，系统性免费学习3个月，学习原始点外治法理论、手法、传统文化，资深义工老师1对1手法教学，学习处理各类疑难杂症的临床经验。